觉得我妈，你看我偷拍她，我觉得很好笑。我就说去公园锻炼吧，然后那边呢出太阳了，今天来的比较晚，然后我就坐在这阴凉的地方，然后锻炼一下，结果我转身一看，我妈就变这样了。看吧，这是我偷拍的。我有时候觉得老还小这句话真的不假嘞。哇，太夸张了啊！哎妈，我喊你锻炼的嘛，你这个叫锻炼啊？我玩一下嘛，玩一下，玩一下嘛。我叫我的啊，谁谁谁，好，你走嘛。他说又不是小孩子的专利。哎，偷拍他。好快乐，要换手了。随便你，你喜欢就好。眼花缭乱了，漂亮，这个漂亮吗？看我妈挑碗，刚开始她很兴奋，然后挑着挑着她就眼花，心也花，每一个都想要，然后每一个又会考虑重咯，又不漂亮咯。你决定就好了。好，我看上的是这一个，我看上的是这一个，你看挺漂亮的，但是我妈说这个太重了。还是可以，但是这个没有这个漂亮哦。没关系哈，那就四个嘛，来，来就是，哎不对，这横着呢，哇，这么厉害哦，这个是一百，来看一下，好，谢谢你们，好，谢谢，妈在干嘛？200，下面还有有，下面有零钱。带我妈妈来吃米苔木，米苔木也是台湾的特色。啊，你都是围的哈？有没有养围啊？可以哈。你要汤吗？有鱼丸汤、做碗汤、做粉汤。我要一碗鱼丸汤。鱼丸汤。嗯，谢谢哈。鱼丸汤来了。哎呀，我妈。好大哦！有，这个粉丝朋友送来的竹笋呢，前几天送了，然后我也拿去分享了，然后这一次问了一圈都没人要，他们说餐餐吃竹笋，顿顿吃竹笋，每天都在送。然后呢，我妈就想到一个办法，就把它晒干，做竹笋干，看我妈要怎么做哈。哇，好专业哦！我妈说这些都是宝啊，很贵啊。她说别说这边了，我们那边都很贵。台湾那个物产丰富啊，你看长这么好哈。那回去帮我妈剥竹笋喽。我把水泥放在一起。一共四条已经剥出来了，清理现场。我妈感觉又回到从前了，以前在道路呢晒萝卜干，现在在这边晒竹笋，还有就还晒了豆子。妈，这个切了还要焯水哈？我焯水吧。哎，要撩水啊，煮一下然后再晒。你还没陪我？点点上就切厚点干嘛？不晓得不晓得，那个我你陪你吃完。啊？陪没有？拍了，没球只知道看，不是不会下来帮忙。再见，你拿送给他们。哦，送给粉丝。啊。哦，好。你家大弟儿刚开始淘去，淘张果回来，最爱吃，他爱吃豆子，等最后等来吃。好。我开始煮了，煮两锅。嗯。咕咕隆开了。哎，给拨一下。快成功了，然后这样就可以拿去晒了，太棒了。第二锅，
第二锅应该可以了。我妈说竹笋很奇怪，如果说你直接晒的话，它还会越来越晒越老，就是它里面的纤维了还是会出来的，但是你煮过之后它就彻底的死掉了，或者是用盐腌过再晒也可以。妈妈说的。没扯没扯，泡长豆酸豆角就是这样做的。哎呀我的妈呀，我们在烈日下暴晒，我撑了雨伞的，赶快晒一晒就回去了。第三天晒三天就差不多了，晒出来一点点哈，好了可以了。糟糕了，他晒的东西被淋雨了啊！淋雨了噶？哎，那人家不是在刮刮水，看着干净了。我以为你就天哪！那天我妈晒笋子也是，她上去就是因为天气变化太大嘛，随时都担心了。结果那天去收笋子的时候，那个笋干也是帮她收好了，放在旁边，因为晒在楼顶了。今天又是我，我还以为你气死了。哎呀，感谢感谢感谢啊，真的真的是哈，台湾就是这样。妈还有一次哈，我是把垃圾放在门口，我想说哎有空我就带下去，当我想起来的时候垃圾已经不见了，被邻居帮我悄悄的丢掉了，当然我也帮邻居丢过垃圾了。哎呀台湾人就是这样啊。对啊，嗯，再多点的省心，嗯，对啊，我妈做泡菜，还可以省油呀，还对，还够啊！你还可以省省。对啊，刚才打雷，我就跟你说要打雷，你说没事没事。就现在有雨，我想看那边。当我们发现的时候，那个地都已经下湿了。到这停了。对啊，你看，哎，真的。真的不好意思啊！太不好意思了，谢谢又谢谢。哎，太干了，就这么一点点。哇，感觉好富有哦，摸起来脆脆的。煤球，来看一下，晒干没有？怎么样？竹笋呢？过冬的时候我们就有竹笋可以吃了。哇，老鼠存粮。我妈今天来不及了，看到暴雨了，去收她的竹笋，结果发现常常帮助她的老人家正在冒着大雨帮她收，然后呢老人家就让我妈在那楼梯呢等她，人家帮她收的，然后我妈就跟她说谢谢，一直跟人家说谢谢。哎，看吧，台湾人就是这样善良啊，随处可见呢。我觉得我妈真的离不开做这样的事情了，她这个竹笋做来要跟新竹的她的同学一起分享的。我妈现在可牛了，人家认识了很多的同学。这些都是妈妈来台湾的生活日常，都是一些简单而平凡的事，记录妈妈来台湾的点滴。谢谢大家愿意和我一起分享，感恩。